哦！欢迎回来 Rider ATS， 我是你们今天的主持人阿豪。身边这一台就是 Lamborghini Huracan， 也就是所谓的小牛，没有错。2026年的全新里程碑就是借了一台小牛过来拍影片啦。这一台小牛啊，真的是非常感谢车主，让我们有机会好好的体验。在我们的频道呢，其实从2018年开始到现在都没有拍过多少台超跑，应该是5台以内的超跑啦。所以其实很多人都一直有在敲碗我们的频道，可以带更多不同类型的车款给大家。今天小牛它来了。就多妈的，你们家是不是跟我们一样有一台这样子的老车呢？这种旧车就会遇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，就是大镜或者车窗会有油膜或者水印。晚上开车或者遇到下雨天，你就会开车开到非常的 back check。不管你的 wiper 换了几根超的 wiper， 你在烧水过后都会留下水痕，前方车灯照过来还会有水痕痕迹啊。所以今天就为大家带来这个 Droplet 的去油膜、去水印的研磨剂。你只要把它倒在包装里面配给的一个 span 上面磨一磨 polish 一下，就会把非常难看的那一个水印清除掉。即使你遇到下雨天或者有水泼溅在上面，都不会残留水痕啊。而且这个研磨剂的价钱也不会很贵，在我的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就会找到一个 link， 点击进去就可以去到 Droplet 他们的官方 Shopee 网店或者 Lazada 官方网店查看它的价钱了啦。那么好看的 Droplet 产品大家千万不要错过。那么现在就让我们回到今天的影片内容啦 ，Let's go！ 可能你们在外观上面看到这一台车的时候，就会有一点点感觉，它跟我一般上看到的小牛为什么不一样啊？没有错，这个车主呢已经把前后 bumper 换成了 Vosteiner 的这个 bumper 啊，而且是 carbon fiber 的，太帅了！这个是一个美国品牌的超跑 body kit 制造商啦，所以整个 shape cutting。不是那种乱七八糟的拉拉仔 design， 看起来还是更加的好看、帅气，又带有一点霸气啊！如果这台车跟在你的后面啊，你看到这个车头灯亮起来的时候，应该会给它吓到啊！超跑嘛，我的身高170，我站在它的旁边，它只到我的腰的高度哎！这种车啊，如果我50岁才买得起，我可能也开不上了，因为要爬进爬出也是一种困难啊。那这台车的车尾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全 carbon 非常帅气的尾翼。还有刚刚我们提到的那个 bumper， 四出排气管里面的心脏是一个 V10 的引擎。这一台车驾出去啊，老实讲，你不需要跟人家讲它的引擎配置是怎样啊，排量有多少啦，有多少个气缸啊，不需要，它驾出去就是一个帅就完了。尤其是这个颜色，呢是最近刚刚 wrap 上去的。听到 wrap 这个字，你们是不是觉得它就是一个普通的 wrapping， 没有什么特别？那其实它不是一般普通的 wrapping 哦，它是有色 PPF， 整台车都是贴上了这个所谓的 PPF 车衣。那 PPF， 给我讲 PPF 先。那讲到 PPF， 很多人就想到 PPF 不是应该是透明的吗？对，以前的 PPF 是透明的，现在的 PPF 已经是有色了啊！如果你们想要粘到跟这一台小牛一样帅气的颜色，不管你是什么车，或者你想要选择你自己喜欢的颜色，都可以到 Johor Jaya Rosmera 的4眼贴膜啊，他们那里有各式各样不同的颜色还有材质供你选择。Screenshot 今天这一部影片去找他们啦，在华人新年前呢，还可以获得15% 的 discount， 真的超级优惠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。我看了这个颜色，我自己真的是现场看啊，它一点都不像 wrap 上去的，它很像色气射上去那样鲜艳透亮，真的很美。而且近看啊，还可以看到有一些小小的那种珍珠粉，真的很漂亮这个颜色。那讲完外观帅就完了，这辆车我们不用讲它有多帅多漂亮，多来讲，因为它根本就是帅。里面我们看一下，这台车当然超跑嘛，只有2个位置，然后坐进去就像刚才我讲的，我们要先一个脚进去这样子，我们又要保护到椅子的边缘，不要压坏它。坐进来的整个坐姿就是整个一个低趴，我们一定要启动它的引擎来给大家听一下。V10 啊！哦！
啊，我裤子湿了。你跟我讲，现在很多车可以做到0-100加速2秒、3秒，那些 EV 车啦，这个可能会比那些 EV Sport Car 来的慢，无可否认。但是这种声音，你再听一听。啊！好了，废话少说，我们直接上路试驾。我这个人喜欢做比较反差的东西啦，一般上你看到我的频道啊。我拿 MyV， 我拿 Saga， 我拿那种便宜平民普通车下赛道去参赛跑比赛。那今天这一台是一个超跑超跑如果拿去下赛道，当然是最适合啦。但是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拿超跑来驾慢慢，我们拿超跑来走这种小路 City Drive， 它到底好不好驾？很多人的认知是好驾就是有力。有力等于好驾，那这台 Lamborghini Huracan 它肯定是有力啦，不需要多讲的。那它的有力会不会好驾呢？因为如果一台车它太过有力的话，在 City Drive 的时候是很辛苦的。那经过刚刚到现在驾了好几公里这样下来啦，我觉得其实它在 City Drive 也是一辆很好驾的车，因为你不需要很难去控制它的油门，它不会好像一直要爆冲的感觉，并没有啊。你顺驾，它还是一台可以顺开的车。那它的 suspension 呢，我感觉也不是那种颠到很辛苦。我曾经就有用我的 Satriano 下了一整套赛道等级的 suspension， 从槟城驾回新山来，我在家躺了2天，那个腰骨是痛到很辛苦。但是这一台 Huracan 给我的感觉，跟我以前那台 Satriano 用赛道版的 suspension 比较起来，这个是舒服太多了，简直就是日常通勤都没有问题的一个 suspension setup 啊。那讲到这一台超跑，我们开在路上，你驾快就没有意义了，懂吗？这种车你要驾慢，你要顺驾，让人家看才有它的存在意义嘛。那如果有一天我买超跑了啦，我应该会把那辆车驾得比我的 Saga 在路上走的时候还要慢，因为你就是要慢驾，体验那台车的整个回头率吧。那个回头率才是最值钱的。那这辆车当然它是一个比较新世代的超跑产物啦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不管是在外观方面还是 interior 方面，你都可以看到非常高科技的一些设计理念，包括它的整个中控台很像在开战机一样。我自己个人其实是对那种战机啊、坦克啊是很有爱的啦。这辆车的中控台就是很有驾那种 jet fighter 的感觉。相信我的老观众都知道，以前我有开过一台 McLaren 720S 啊，720S 跟这一台的 interior 比起来呢，当然 720S 的 meter 是比较 fancy 啦，会转弯这样子，会转过来变成一个战斗模式。但是这一台 Huracan 的中控荧幕，尤其是这个很大力的 RPM meter 太帅了，驾这辆车帅就完了。真的，你不需要再多加任何的修饰，这辆车讲完就是一个帅。刚刚一辆 Proton Saga 经过我的旁边，我的这个高度啊，看过去啊，是它的车窗以下的位置啊。你知道这辆车是有多么的低趴吗？它就像是一只猎豹啊，就是 M 着它的猎物要俯冲了的时候的那一瞬间，趴在地上的那一瞬间的感觉。那些中国的短视频博主啊，他们都会街访，他们都会在街访上面拍。请问要娶你的话要多少的彩礼？那些中国的美女们很多都是要几百万啊，几百万。我干嘛要用那几百万来娶你？我买一台超跑我不香吗？我买一台超跑，我身边的这个女主角可以每天换人啊。好了，那这一台车它的引擎就是它的重点，这个引擎是在我后面的，所以我们一脚油门下的时候，这种机械发出来的声音，引擎的声浪，你跟我讲你的 EV 车有500匹、700匹、1000匹都给不到这种感觉。对，它的瞬间加速不会比那种所谓的电动超跑来的强很多，没有。但是你的电动超跑绝对给不到你这一种机械感，这种由机械所产生出来的引擎声，这种才是真男人。
那些驾 EV 车，你跟我讲你的车几百匹马力，0-100加速2秒、3秒，完全没有这一种味道。没有错，我现在已经是 Tesla Model Y 的车主了。这个是一个真男人的味道，希望有生之年啊，我可以突破一下，不被轿跑所限制。我觉得我现在好像就卡在轿跑了，就是 Type R， 或者一些小跑车 ，Subaru 的 BRZ， 我真的是希望在有生之年有机会可以升级、提升一下自己，让自己有一台超跑。那 Huracan 会不会是我的一个超跑选择？我觉得肯定是，因为我觉得大牛真的太大台了。那小牛呢？它的尺寸对我来讲刚刚好，它的动力表现虽然没有大牛这样强劲，甚至还要输一些 EV Sport Car， 但是我要的不是速度，我要的是这种机械感，还有它的回头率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应该是全世界唯一一部影片开超跑 review， 但是没有开超过时速100的。希望你们会喜欢。我们接下来还有 R8 的影片哦，还有一台不错的轿跑 BMW 6系列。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会为大家带来更多这种猎奇车款，虽然也不是很猎奇啦，但是就很帅气啦。这个世界上是没有完美的车的。你问我这台车完美吗？它当然不完美。我要去 shopping 买东西都很难，很辛苦。我要再多2个人都不行。但是你问适不适合我，在某些场合下确实很适合我。继续关注来的 2026年，我们会为大家带来更加不一样的影片内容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，Goodbye。Real stats, real speed, real grip on the line. We ain't influencers, we ain't no clowns. But we're a rap, we hold it down. Real test drives, real reviews, no factory scripts. We speak the truth. From Sapine to the streets, push it to the edge. Feel the G-force balance on the razor's edge. Don't talk to me.